美国和乌克兰最高军事领导人17号在乌克兰和波兰边境附近的一个地点进行了首次面对面会谈，为乌克兰向美西方提出需求提供了窗口，也为即将召开的由美国主导的商讨增加对乌武器援助的乌克兰防务联络小组做了铺垫。外界注意到，西方国家正在加大对乌克兰的军事援助力度，包括美国大幅扩展对乌军训练。美联社的报道披露，美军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马克·米莱是在波兰东南部的一个秘密地点会见了乌克兰武装部队总司令扎卢日内，会谈持续了几个小时。值得一提的是，自俄乌冲突爆发以来，米莱和扎卢日内在过去1年里联系频繁，谈论乌克兰的军事需求和战场状况，但两人从未见面。有分析指出，这表明美方预计未来几个月战事或将加剧，正为乌克兰向俄罗斯发起猛烈反攻做准备。扎卢日内在社交媒体上发布声明称，在与米莱的会谈中，他主要概述了乌克兰武装部队的紧急需求。扎卢日内上个月接受英国《经济学人》采访时曾表示，乌克兰至少需要300辆坦克、600至700辆步兵战车和500门榴弹炮，才能抵御俄罗斯的来袭。美乌最高军事领导的会面为本周内多国军事领导人的一系列高级别会议拉开序幕。米莱和北约多个盟国的国防部长将于18号和19号在布鲁塞尔会面。此外，由美国主导的约50个国家所组成的乌克兰防务联络小组随后将在德国拉姆施泰因空军基地举行会议，以商讨增加对乌克兰的武器供应。美军方称，此次会面将使米莱在与北约军事首脑的会议期间，能够向其他军事领导人转达扎卢日内的关切，以及描述俄乌冲突中的具体作战状况。外界注意到，米莱此前访问了位于德国格拉芬沃尔的2个训练基地，视察作战训练情况。五角大楼早前宣布，美军15号起在德国开始对乌克兰军队进行新一轮更大规模作战训练，目标是在未来5至8周，让一个营的部队大约500人在训练后重返前线。美国《华盛顿邮报》指出，这是俄对乌发起特别军事行动以来，米莱首次访问位于德国的训练基地，表明对此次训练的重视。此外，约100名乌克兰士兵当地时间15号抵达美国俄克拉荷马州的一个军事基地接受特训。美国计划在几个月内完成对乌军操作、维护和保养爱国者防空系统的培训。如果这一计划经过战场检验可行的话，五角大楼将扩大训练规模。 This is part of the discussion and part of the training that you see already taking place in places like Europe to enable the Ukrainians to train on these systems and then employ them effectively. 乌克兰这个装备一部分这个爱国者反导系统呢，当然会提高这个乌克兰军队的这些防空的能力，包括反导的能力。但是呢，其实它很难改变整个的这个战场局势，它的作用是比较有限的，更多的是一种就是政治上的一种宣示的姿态。在美国的带领下，包括英国、法国、德国、波兰在内的其他北约国家近日也纷纷加码对乌军援。除了英国成为首个确认向乌克兰提供主战坦克的国家，法国也承诺向乌克兰提供装备105毫米火炮的轮式装甲车。德国总理舒尔茨宣布将向乌克兰提供40辆黄鼠狼步兵战车及一套爱国者防空导弹系统。北约秘书长斯托尔滕贝格宣称，目前正处于战争的决定性阶段，预计在不久的将来，更多重型武器将被运往乌克兰。需要指出的是，针对向乌克兰输送重型武器，北约国家满口承诺，但现实却很骨感。由德国研制的豹2主战坦克目前广为欧洲各地军队使用，并且性能优异，成为乌克兰眼中的香饽饽，多次向北约国家讨要，但始终未果。制造商德国莱茵金属防务公司日前表示，手头现有22辆豹2型坦克和88辆豹1型坦克，但需要1年时间维修才能供给乌克兰，最快要到2024年初。而且在订单得到确认之前，该公司无法负担数亿欧元的成本。另一方面，德国控制着所有豹2坦克的出口许可证，因此只有德国才能最终决定任何国家可否出售或捐赠坦克。而此前德国一直未松口，理由之一便是其他西方国家也未提供主战坦克，德方不会单独行动。德媒称，英国近期承诺交付挑战者2坦克的做法，将鼓励其他欧洲国家迅速效仿，德国由此受到各方压力。承
承诺向乌克兰提供豹式坦克的波兰也加入对德国施压行列。正在德国访问的波兰总理莫拉维茨基喊话德国政府，要求他们采取果断行动，否则乌克兰的失败可能会成为第3次世界大战的前奏。波兰总统杜达则在达沃斯世界经济论坛上扬言，正在组建一个西方国家联盟，向基辅提供坦克和装甲车。从这个角度上来看呢，就是说，北约国家向乌克兰转让这个一部分重型主战坦克和步兵战车，会增强乌克兰在下一阶段对俄罗斯实行这个战略进攻，收复失地的这样的一种能力。但是它现在目前来说，就是计划转让的坦克的数量是相对有限的，可能就是只够装备一个旅。对于未来的这个需求来说，应该还是有比较大的缺口，而且人员的这个熟悉装备的需要一个过程，形成战斗力需要一个过程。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石红。石先生您好。俄罗斯计划用3年时间对军队进行大规模改革，包括增加员额至150万，新增2个军区，大量设置师级作战部队，采购新型武器装备等。那么您对于俄罗斯的新一轮军改怎么看呢？俄罗斯这次军改的背景是俄乌冲突爆发之后，导致俄罗斯地缘战略环境空前恶化。俄罗斯意识到呢，必须大幅强化军力，才能应对来自北约的巨大威胁。所以俄罗斯的这次军改完全是围绕和北约的对抗进行的，特点非常鲜明。首先呢，俄罗斯扩军着重是增加能打仗的兵，也就是合同兵。从防长绍伊古公布的计划看呢，合同兵要增加到69.5万，比之前增加1倍还多。合同兵服役时间长，军事素质高，而且能够出国作战，是俄军作战力量的骨干。这就能够看出呢，俄罗斯是在应对和北约之间可能发生的大规模高强度战争那其次呢，俄军将新设多个师级作战部队，并且将现有的多个旅扩充为师，是因为呢，俄军通过俄乌冲突发现旅级部队呢难以应对高强度作战，只有师级部队才可以。而未来如果和北约发生战争呢，必然是高强度所以呢，俄军必须在部队编制上呢满足需求。再一次呢，新增的2个军区是莫斯科军区和列宁格勒军区，这就可以看出俄罗斯军力部署的重点是西部和西北部。现在俄罗斯只有一个西部军区是难以应对北约的巨大军事压力的，而新增2个军区之后呢，能够大幅减轻西部军区的压力。其中莫斯科军区呢主要是防御首都圈，而列宁格勒军区呢则明显是应对芬兰和瑞典加入北约之后俄罗斯西北部的安全压力。俄罗斯新一轮的军改呢，还可以看出俄罗斯现在呢是把安全放在第一位，经济发展放在第2位。从某种程度上讲呢，俄罗斯现在开始奉行的军事优先战略。那在您看来，俄罗斯的新一轮军改能否顺利完成呢？俄罗斯的新一轮军改要在3年内完成，还是存在相当难度的，主要取决于这样几个因素：一是否有足够的资金支持，俄方要在3年时间里对军队进行大规模改革，可以说时间紧、任务重，尤其是需要强有力的军费支持。然而，俄罗斯的经济呢，要在3年内有大的发展非常困难，再加上俄乌冲突呢，还要消耗俄罗斯大量的资金、人力和装备，因此俄罗斯在财政上面临巨大压力。如果俄方呢压缩其他民生领域的开支来增加军费呢，时间长了有可能引发俄罗斯国内民众的抵触情绪。二是俄罗斯的政局是否稳定。这轮军改呢是总统普京主导，而普京的总统任期呢仅剩1年时间。2024年呢，俄罗斯要举行新的总统大选，如果到时候出现变数，是会影响到这轮军改的后续推进的。三是俄乌冲突的影响。俄乌冲突呢到现在仍处于僵持局面，而最近呢还呈现出进一步升级的情况，因此呢，俄乌冲突今后会如何发展，充满了不确定性，而这种不确定性呢，必然会影响到俄罗斯的这轮军改进程。北约最近在对乌援助方面出现了重大变化，一是援助资金明显加大，二是武器装备越发升级，三是北约和欧盟开始联合起来协调行动。那您觉得这是否说明北约在深度介入俄乌冲突，会否导致局势变得更加严峻复杂呢？
是的，之前有不少分析称俄乌冲突俄罗斯输不起。实际上，在乌克兰背后的西方呢，面对俄乌冲突同样输不起。到目前为止呢，西方给乌克兰提供了巨量的资金、武器装备、不间断的情报支持，并且呢，对俄罗斯进行着一轮又一轮的制裁。因此现在的俄乌冲突已经不是俄罗斯和作为西方代理人的乌克兰在战场上的较量，而是演变成了俄罗斯和西方的全面较量。在这种情况下呢，西方自然是输不起的，尤其是对北约来说，提供了巨大的支持，甚至不少北约国家呢，把自己的武器库呢都腾空了。如果还是无法击败俄罗斯，那么北约的影响力将会遭到重创。现在北约开始给乌克兰提供步兵战车、轮式突击炮、主战坦克，包括爱国者在内的更先进的防空系统，显然是想通过加大筹码，以便让乌军在战场上打破僵局，反推俄军，最终迫使俄方呢向西方低头。然而呢，面对北约对乌军援的持续加码，俄方也毫不示弱同样以更加强硬的姿态呢进行回应。如此一来呢，俄乌冲突接下来会变得愈发残酷的。好的，谢谢石先生在线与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